这是我见过最有创意的电影，故事的设定非常有趣。囚犯们被关在一个神秘的监狱，6米高的牢房，四处灰暗的墙壁，地面中间是一个巨大的长方形缺口，抬头没有天空，脚下踩不到地面，你只能看到一层层无尽的监狱，每层关押2个人。而比这一切更可怕的是这里的规则。男主格伦经过一系列面试和选拔，终于通过管理局审核进到监狱。他以为自己是来体验生活，可接下来发生的事情却让他怀疑人生。当他缓缓睁开双眼，发现自己在第48层监狱，对面是一个白发苍苍的老头。尽管此时的格伦满脸问号，可老头却告诉他，在这里你只需要考虑一个问题，那就是今天能不能吃到食物。就在这时，房间里的绿灯忽然亮起，一个铺满食物的平台缓缓降下，还没等平台停稳，老头双手已经迫不及待伸上去，瞬间开始埋头干饭模式。格伦看着满桌的残羹剩饭，瞬间明白了，这是上面47层吃过的剩饭。老头劝他赶紧吃，一天就这么一顿。看着如此恶心的食物，格伦根本就下不去口。最后他犹犹豫豫地拿起一个苹果放进口袋里，平台开始移动到下一层。老头随手把空酒瓶掉了下去，顺便喷了一把口水。格伦问他，这样下面的人怎么吃？老头说，无所谓了，反正下面的人都会吃的。奇怪的是，房间的温度开始不断升高，老头这才告诉他，只有平台停在这层的时候，食物才属于他们，私藏食物就会受到惩罚，房间的温度会不断上升，直到把人活活烤死。听到这里，格伦吓得赶紧丢掉苹果，下一秒房间果然恢复了正常。到了深夜，突然传来一声巨响，原来是平台快速上升回到0层。第二天，平台再次降临，格伦依旧没有吃上面的食物，而是坐在一旁看书。老头则拿出一把刀，在墙上磨啊磨。原来所有人进这座监狱前都可以选择携带一件物品，格伦因为自愿进来的，他带了本《堂吉诃德》，而老头则带了把刀。格伦刚准备走过去闲聊，忽然一个人从上面摔下来，瞬间他满脸鲜血，愣住了。老头却不以为然，他开始向格伦介绍自己去过的楼层。Desperté en el 72, luego estuve en el 26, 78, 43, en el 11, el 79, 32, en el 8. El mes pasado estuve en el 132. 格伦问那层还有多少吃的？老头说连骨头渣都不剩。格伦问他，你1个月没吃东西是怎么活下来的？老人只看了看手里的刀，格伦瞬间脑瓜子一嗡，好家伙，居然连狱友都敢吃。就在这时，平台又缓缓降下，这一次台子上面竟多了一个女人。老头一边吃一边告诉他，你不用管女人，女人每个月都会下来找自己的孩子，并且下来之前她都会杀死自己的狱友，以此来提高轮换找到自己孩子的几率。昨天喷格伦满脸血的人，8成就是被女人扔下来的。话刚说完，平台下降到49层，2个好色的男人立马将女人拖走。看来并不是每层人都那么好心。格伦急得团团转，可楼层之间相隔6米，他不敢跳。没想到峰回路转，下层传来男人的惨叫。不一会儿，女人竟然浑身是血走了出来，重新坐回平台。格伦这才意识到，这个女人根本不需要他的帮助。女人就这样一层层地寻找女儿。格伦突然提出，可以让每层的人平均分配食物，定量进食，这样每层的人都有食物吃。老头摇头说，这种嗨话上层人是不会听的。转眼1个月过去，换楼层的时间到了。格伦和老头静静躺在床上，猩红色的灯光布满房间，整座监狱弥漫着麻醉气体。格伦回忆着这段日子和老头那些聊天打屁的美好时光，在老头的深情告白下，慢慢闭上双眼。Lo aprecio, Goren. No creo que sobreviva usted mucho tiempo. 这是一个近乎病态的垂直体监狱，在监狱的顶层，厨师们会精心准备一桌丰盛的美食，放置在一块漂浮的平台上。每天食物从第1层出发，犹如一辆定时停靠的列车，每层停靠固定时间后，就开始往下一层移动。而有意思的是，所有囚犯所在楼层每个月都会随机变换，谁也不知道下一次醒来时将会面对什么。格伦醒来后，发现自己浑身绑满布条，老头正悠闲地挽着刀，对自己虎视眈眈。这一次，他们来到了171层，这层是一丁点食物都不会有。为了活命，要么吃人，要么被吃。经验丰富的老头提早一步醒过来，先是把格伦里里外外洗个遍，接着将他绑在床上。现在他终于可以好好干饭了。
昨晚还说喜欢我，现在就想吃了我，老男人果然不能相信。格伦绝望地准备任人宰割，老头一把撕开格伦裤子，看着白花花的大腿肉，咽了咽口水。随着格伦的惨叫声，一块鲜肉被硬生生割了下来。可就在这时，女人从平台上缓缓降下，她拿起酒瓶，猛地砸向老头，捡起老头的刀，一把划破他的喉咙，然后将刀递给格伦。这一次，格伦没有半点迟疑，他拖着受伤的身体，用尽全力爬向老头，一刀、2刀、3刀，老头彻底领了盒饭。一抬头，竟看到女人在吃老人的肉，显然他早已适应了这样的生活，而格伦也彻底认清了这里的生存法则。他靠着吃老头的肉度过了接下来的日子。再次醒来时，格伦来到了33层，而他的新室友竟然是当初送自己进来的女面试官，和格伦一样，她也是自愿进来的。面试官抱着哀犬告诉格伦，这个监狱总共有200层，如果每个人都只吃定量的食物，那即便是最后1层的人也能吃到食物。可这终究只是管理者的理想化，所谓的自发性团结更是荒谬至极。为了验证自己的想法，平台下来时，他就开始分配食物，并苦口婆心劝下层人克制食欲，只吃自己的那一份。可下层人根本不听，他一天天的就跟念经没两样。格伦终于看不下去了，走出来说：“O hacéis exactamente lo que dice la señora, o me voy a cagar en vuestra comida todos los días。”此话一出，底下的人立马乖乖照做。面试官觉得这招有用，便开始跟格伦商量，咱们一起劝劝上层的人。但格伦却一脸不屑，他知道没用，因为他们无法朝上面拉屎。这天，女人满身伤痕从平台下来，格伦和面试官好心收留她，可没想到当天夜里，女人竟然吃掉了面试官的狗。失去爱犬的面试官开始天天不吃不喝，以泪洗面。1个月很快又过去了。这次醒来时，格伦发现他们竟然来到202层，往下一看，依然没有尽头。不是说只有200层吗？看来内部人员也不是很清楚。还没等他多想，就看到面试官已经上吊自杀了，因为他实在受不了这种非人的日子。这一刻，格伦彻底崩溃了。想要活下去，唯一的办法就是吃掉面试官的肉，可尚存的理智却在阻止他。这2天，他除了喝水就是吃书，拿着老头留下的刀，一点一点在墙壁上刻着，做着人性最后的挣扎。这是一个人吃人的监狱，所有底层的人为了活下去，都只能被迫走向地狱。当盛满食物的平台来到202层，格伦看着满桌子的破碎餐具，缓缓走向面试官的尸体。他用刀划开尸体，一点点地割下面试官的肉。靠着面试官的肉，格伦在这一层艰难度过了1个月。等到他再次睁开眼时，竟然来到了第6层。谢天谢地，这是一个很好的楼层。刚准备好好睡一觉，就被新室友小黑大嗓门喊醒。小黑正在和第5层的男女沟通，他想让上层的人帮他接住绳子，这样就能一层一层的爬到顶端逃出去了。还没等格伦搞清楚状况，小黑就把绳子扔了上去。可就在他顺着绳子一点点往上爬时，楼上的人却突然对着他的脸拉了坨屎。小黑吓得松开手，眼看着人就快要摔下去了，幸亏格伦及时起身拉住了他。冷静过后，两人开始思考，既然自己来到了上层，那么或许有机会改变一切。通过每次平台停留的时间计算，格伦推测监狱总共是250层。如果想要底层的人活下来，需要确保每层的人都只吃定量的食物，而想要做到这一点，他们必须跟着平台下去，监督下层人吃食物。他们提前准备了武器，凡是遇到不听话的，就打到听话为止。说干就干，前50层的人还算比较听话，因为这些人每天都有吃的。随着经过的楼层越来越多，两人的体力也在不断的消耗，直到两人遇到一位智者。智者告诉他们，想要改变现状，硬来是不行的，必须向顶层的管理者传递一个友好信息，而一道美味精心摆盘的剩菜就是最好的信息。两人恍然大悟，选择了一盘意大利奶冻。为了保护奶冻，他们每到下一层就苦口婆心开始解释。刚开始还有人相信，可随着楼层越往后面，人心就变得越来越恐怖。有人杀死自己的狱友，有人拼命的要抢食物，但更多的人已经死去了。他们看到的尸体也越来越多，可站台却始终没有停下。就在这时，格伦亲眼目睹女人被2个壮汉活活杀死，他立马冲上去摁住一个壮汉，抓着就是一顿猛揍。眼看着另一个就要冲过来，小黑及时出现将他踢飞，可下一秒壮汉直接一刀砍向小黑，格伦也被反手摁在地上。经过一番殊死搏斗，两人总算是杀死了壮汉。他们拖着奄奄一息的身体，用尽全力爬上平台。不知过了多久，平台终于停在了333层。看来先前估计250层是错了。就在他们带着奶冻下来时，床底下突然缓缓爬出一个小女孩。看来这个就是女人的孩子。
看到小女孩饿得不行，他们决定将保护一路的奶冻给小女孩吃掉。夜里，小黑也因为失血过多而死掉，只留下格伦和小女孩。他将女孩送上飞往顶层的站台，自己则走进黑暗的深渊。我想，下面就是地狱了吧？或许小女孩的存在是男主的幻觉，它只是代表的希望和象征，因为最后一层的人是无法生存的，更何况是一个小女孩呢？而奶冻被成功送到了0层后，管理者却认为下面的人不吃奶冻是因为上面有根头发，不够卫生才没有吃。他们根本没有意识到格伦所要传达的信息，他们在意的只有自己眼前的东西，就和下面的所有人一样，也跟现实中的我们一样。饥饿站台路过的地方，每一个人都在为生存挣扎，无论是上层还是下层，在本质上都是被层级制度迫害的人。这种层级仿佛阶级社会的缩影，在一定量的社会资源下，顶层的富裕阶级可以凭借金钱或者权力的优势获得更多优质资源，而底层的人只能瓜分剩余资源，甚至只能依靠内部消化和抢夺来换取生存资本。对于最底层的人来说，尊严和人性是否存在已经不重要了，生存下去才是最要紧的事情。